你们拿到这样一份多导睡眠监测报告，结论上面写着需要使用呼吸机，是不是有点懵啊？其实啊，这个问题非常简单。首先我们要弄清楚我们的结论是阻塞型呼吸暂停还是中枢型呼吸暂停。弄清楚这个问题，我们才知道适配什么样的呼吸机。阻塞型的睡眠呼吸暂停单水平呼吸机的话，我们一般用 CPIP 模式或者 IPIP 模式。那双水平家用呼吸机的话，我们一般都用 Out-S 啊、Without 啊、双水平全自动模式啊。那么中枢型睡眠呼吸暂停，我们用什么呼吸机呢？其实我们可以用双水平带有 ST 模式或者潮气量模式，也叫容控模式的呼吸机。好了，一起来关注胖叔，呼吸机选择使用不迷茫。